可以从头来过。一些事是可梦中人，便别过红尘，成家好否？观山海间一浮生，二百城下只老友人，刀剑里碰出一墙之间，要天地共此一浮尘。你是否还会选择踏入这场命运？落日照成全，我一直想寻一个家。跟我一起行走江湖吧，天大地大，有我不怕。江北换边大哥哥，你说蝴蝶去哪了呀？来不及翻越，故事却已完结。最是好心那一天，遇不住道别痛而惊觉，原来好梦难做全。最是怕相逢那一眼，辜负最是烈也最孤绝的一次笑面。山河阻绝非碰各自愿，偏偏只得将生死抛却。原来是月才是人世间，回而不言。玉哥，醒醒啊！你用一辈子守在这里，就不怕花不开吗？是日月腐朽，催开春光。人生轮回几世，乃有一世可知一尽。瓦砾已经是注若行侠的大侠客了，乃有一世可铸浮屠，乃有一世可与心爱之人相聚白首。这一生都错过，算尽前世时光风波，终究天命难看破。纵斩剑在手，却如何向人间求索一个？这是我自己的选择。一场不醒梦，一生下不相雪里消磨。与天搏，山河辽阔，与人意，放射风波，算尽天机，一掷死战，九死一生，却太重。身边就像最开始一样，只一双温柔眼，忽逢着雪月忽相见，白日又在长安楼前，共看太平夜。回首万里路赴云间，朝风不被牵，春色渐渐，归去对青山一些。街上落月照无边，看桃花开谢，并配笔尖，写词祝人间。海蓝天更星光，总有一天梦会实现的。你想去哪里，想做什么事情都可以，不负天地，不负此生。将来我会去最远的海，最高的山，但我不会丢下你。走吧，该出发了。